中国跟美国之间的竞逐，就在经济当中，我们来看到军武当然一定是要拼的。虽然美国说啊，我们可是世界第一哦，中国还紧追在后。不过这次来看到这两个国家拿无人机的最新的技术还有数量彼此来较劲。哎，这个无人机的这个数量啊，在空中这么多像蜜蜂一样飞来飞去，其实是件很可怕的科学成就。可怕？对，为什么呢？因为它代表就是它的这个那个多数量啊，大量控制的这个能力啊，已经那个成熟了。一整片它都可以控制的意思？对，我们看啊，那个当时啊，之前是美国啊，他用这个 Predix 这样一个无人机，你看这个无人机很小哦，甚至还可以用这个 3D 列印把它列印出来啊，那个零件列印出来，然后就做出来。手掌大而已哦。这个 Predix 的这个无人机，你知道当时美军是怎么处理的？你看他们这边啊，用美军的这个 F-18EF 超级大黄蜂的这个飞机呢，你看他们底下、用这个挂架挂了以后啊，然后里面塞一大堆哈、这个 Predix 的这个无人机，然后呢，就像你知道青蛙下蛋也啪啪啪啪啪啪，一口气啊丢了103架，有3架。大黄蜂战机呢，一共丢了103架这样一个无人机。那这样一个103架无人机飞出去以后，他们不是说飞出去到处啊、各自乱飞，它其实是会依照他们本身所设定的这个航线，然后来进行一个空中一个编队。然后这个空中编队以后啊，他们就围绕一个目标，你可以看到它这边呢，它这个啊、飞行的方式就由在空中围绕一个目标，然后在一个围绕一个点呢，然后开始进行一个包围性的一个飞行，也就是绕着这个点啊进行一个那个空中的一个盘旋。那这样的话，其实你知道在后面代表什么意义吗？就代表就是说，他们今天释放这个飞机以后，然后这个飞机它今天下去以后，它不是说各飞各的，而是彼此间它要运用到这个人工智慧，让这些飞机在空中形成一个什么呢？形成一个空中编队，有战术的。而且这个空中编队彼此跟彼此之间，他们的间隔距离要弄出来，而且呢，每一个飞机、每一个无人机跟每一个无人机之间不能擦撞，相对的这个编队这个方位也都有经过预定，也就是它并不是在空中就这样自己搞自己的啊。在这个情况下，其实我们就看到未来这样一个群集式的无人机呢，在空中他们可能够发挥的这个力量，也就是它呢借由这样103架这样一个空中形成一个这个无人机的这个机群，它就可以让指挥啊，跟让这个无人机它可能是进行侦察啊，甚至可能进行一个攻击，或甚至可能类似像啊，如果说今天它这个飞机上面这个那个小无人机上带的这个火药这个数量够的话啊，除了攻击之外，或者那个进行侦察之外，它可以进行啊类似像这个小小神风特工队一样自杀性攻击。那中国大陆呢，其实在去年他们在去年底珠海航展的时候，他们就曾经测试过60多架的一个飞行，他们也这样搞。但是呢，这一次你可以看到，他们这次啊数量更多，他们进行一个119架的一个无人机，比美国多了，比美国多了。当然这些啊那个架数上的这个意义啊，就代表就是说他们本身对这个无人机的这个自动控制，其实已经达到一个某种程度来说是要达到一个成熟的境地。因为如果说你今天你这个无人机本身呢、它那个控制不成熟的话，因为119架，你不可能有119个人在那边拿个遥控器，每个人控制一架。而且就算你真的119个人拿个119个遥控器，每个人控制一下，像我们刚刚讲的美军103架，对啊，你也不可能找到103个人那边控制。你看看到他呢，就在这个情况下，他其实啊，相对来说，他这每一个无人机，他都有一个自我控制一个，每一台都有，然后又可以全部一起操作。对，也就是你看他的那个无人机飞在空中的时候，他彼此跟彼此间是能够进行一个编队，而这个编队是用那个所谓的智慧化，或者说是那种就所谓的人工智慧啊，然后去达成的。就是我每个无人机跟无人机之间都会去抓我们彼此之间的这个间隔距离，以及我编队的相对位置。那在这个情况下呢，你看它是不是在空中以后飞行的话，就可以自己进入一个编队状态。对，然后这个编队状态之后就进行一个自主飞行，那甚至于自主的这个群聚。那这个样子的话，其实甚至于你说对敌方啊，在军事上的用途来说，它就可以形成一个饱和攻击的一个方式。因为你可以看到，我们以前跟各位一直讲很多次，美国为什么要研发神盾战斗系统？因为神盾战斗系统它最大的特色就是要应付这种饱和空中攻击嘛，它一个神盾雷达一片上面就有4800多个那个侦测单元，可以组成大概1000多个小小雷达，所以变成说它这样1000多一个神盾雷达一个神盾雷达一个面，它就可以等于有1000多个小雷达这样一个功能。所以在这个情况下，它当然自然而然就可以对这种那个目标进行这个多重的一个追踪，然后可以处理这种所谓的饱和攻击。那如果今天我们知道，既然你神盾雷达的这个数量有这么的多，你单片就有4000多片的这个小雷达天线可以组成1000多个那个雷达模组，那我如果今天我像利用这样一个低价
廉价，然后甚至数量庞大的这个无人机化，我是不是就可以超越你的神盾雷达的负载量？这个时候，哎，我就有可能突破你的神盾雷达防空系统了。所以在这个情况下，我们可以看到这119架对照刚刚美军在年初做的103架，在数量上虽然说已经有略胜一筹，当然我们也必须讲，这个目前美国跟中国大陆两边就开始在竞相的对这种那个大量的无人飞机的这样一个控制，他们在进行这个科技上的这个努力，但是他们在军事上来讲，他们其实都了解到了这样一个大量的无人机可以借由自主控制之后产生的这样一个群聚攻击的这个效应。我相信美国跟大陆两方面都了解到这个优点，所以呢，你可以看到他们两边都那个非常努力的在开发这样大量的无人机自主飞行。